世道艰难，我被卖给大户人家，做府中瘸腿公子的玩伴。小公子生得眉清目秀，身体却很不好，右腿残疾，常常咳嗽，虚弱的甚至很难坐起来。府里的人都说他是活不长的。我担忧自己会被赶走，悄悄溜进了公子的房间，趴在他床边，你可不可以不要死呀？你死了，我就又没有家了。他一愣，温柔地笑起来，摸了摸我的脑袋。好，我活活看。我被送进州府时只有10岁，大伯拉着我的手，卖力地向州府的人吹嘘我的命格。他说我是天生福星，尤其适合冲喜，也因为这个缘故，价钱要昂贵许多。衣着朴素的妇人冷着眼看我，一言不发。面对这样显而易见的谎言，不知为什么，他轻易地给了钱。他将1块碎银放在大伯手中，将我买下来，随后客气地请他离开。我不哭不闹，眼睁睁地看着大伯卖掉了我。大伯走后，妇人走近我弯起眼朝他笑，他皱了皱眉，显得严肃而不近人情。你唤作什么？回夫人，我叫芦花。我笑盈盈地说，娘亲说生我的时候芦花如雪，漫天飞舞，所以我叫芦花。他冷冰冰地打断我，这里没人关心你的名字是怎么来的。还有，我不是这里的夫人，只是少爷的乳母，你可以唤我杏姑。我乖巧的点头，完全不受影响的冲他灿烂一笑。好的，杏姑。这时我的肚子不合时宜地发出一阵咕噜声。杏姑的唇角微僵，停顿半晌，冷漠地转过身，给我拿块糕点。我看了看他，确定是给我的，小心地接过，塞进口中。栗子蓉的糕点，细腻鲜甜，咬下去齿颊生香。我从没吃过这样好吃的东西。杏姑面带嫌弃地看着我吃完，语气淡淡。吃完了吗？吃完了，我带你去见少爷。少爷叫周直绪，是这间府邸的主人。杏姑说，少爷比我大2岁，天资聪慧，饱读诗书，温文尔雅，容貌俊美，哪哪都好，除了身体。少爷的双亲是闻名遐迩的伉俪，琴瑟和鸣，间谍情深，却在一次携家外出时被流寇袭击。为了保护妻儿，少爷的爹死在流寇刀下，娘亲不甘受辱，拼死相搏，也丢了性命。唯有少爷奄奄一息地被赶到的官兵救下。少爷捡回了半条命，从此却变得喜怒无常，身体羸弱。他的右腿在那次意外中断裂，因为拖的时间太长，已然药石无医。杏姑为他找了许多大夫，全都无济于事。自那以后，少爷每日几乎只躺在榻上，看着昏暗的帷帐。周家人埋我，大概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。杏姑让人给我清洗了身体，换了干净柔软的衣服，然后领着我走过一段弯弯曲曲的长廊。他在尽头的房间前停下，刚要伸手扣响房门，忽地又转过头，向我殷殷嘱托：你要记住，少爷忌讳别人提他的腿和他的病，你要陪着少爷，哄他开心，不要说不该说的话。我点头如捣蒜。杏姑这才敲敲门，带我走了进去。房间雕栏画栋，燃着檀香，却静悄悄的，仿佛空无一人。我好奇的左顾右盼，看见了许多摆放整齐的书籍，以及图样精美的布匹锦缎。杏姑小心翼翼地开口：少爷，先前跟您说过的事，我把人带来了。没有回应。我抬头看了看杏姑，她似乎早有预料，垂眉叹了口气，再次出声：您不为您自己想，也为死去的老爷夫人。帘帐内传来瓷器被打碎的声音，一同响起的还有剧烈的咳嗽声。杏姑顾不得太多，慌忙冲进内室，赶去榻边。少爷。我跟在他身后，踏入帘内。内室略显凌乱，桌椅翻倒，杯盘狼藉，地毯上有深深浅浅的黑印，似乎是打翻的汤药。我无所事，从地停下脚步，有些茫然。这时，一个枕头被软绵绵地砸在我脚边，挡风的帷帐层叠地遮住了其中的人，只能望见模糊的人影。出去，都出去！帷帐内的人咳嗽着道：我说过了，我不需要。少爷，你听不懂吗？杏姑，我不需要任何人陪着，更不需要什么冲洗。我这样的人不应该牵连任何人，只应该去死。我眨眨眼，走过去将枕头抱起来，伸手撩开了帷帐。杏姑大约是没想到我会直接进来，怔了一怔，随即怒吼：你进来做什么？没规矩的丫头，滚出去！我却看着榻上的少爷，移不开眼。与我年纪相仿的周直绪稚气未脱，只穿了深血色的单衣，脸色与衣服一样苍白。此时此刻，他的胸膛因恼怒不住起伏，清俊的眉眼带着海棠花一般的绯红。刚刚的话我都听见了，他似乎很讨厌我，不愿意我留下来。
明明我已经那么努力，表现得乖巧懂事。我咬了咬唇，嘴角瘪了下去，头一次没忍住，眼里蓄起了两汪泪，颤颤出声：“你要赶我走吗？”秋风拍打窗棂，周芷旭望着我，放在身侧的手缓慢收紧。他没有说话，而杏姑拧起眉，似乎想要呵斥我。周芷旭用眼神制止了他。我没有哭出声音，只是眼泪噼噼啪啪地砸下去。我很能干，也很听话，不会给您和杏姑添麻烦。买我的钱，我也可以自己赚了，还给您。我会做饭，会喂鸡，可不可以？我哽咽了一下，可不可以不要赶我走？爹娘去世之后，我跟着大伯一家风餐露宿，受尽了冷眼搓磨，整日担惊受怕。那里不是我的家，我也再不想过那样的日子。我想天天都吃方才吃到的栗子糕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听到一阵很低的咳嗽。周芷旭合了合眼，轻声说：“过来。”我一言靠过去。他问：“唤作什么名字？家中还有什么亲人？”我犹豫了一下，小声道：“我叫芦花，爹娘都不在了。”周芷旭哑了哑，温和地抬起唇角，避开了我的后半句话。芦花深处博孤洲的芦花，你娘亲是在芦花飞舞时生下你的吗？我看了眼杏姑，谨慎地了一声。周芷旭压抑着又咳嗽了几声，最后缓缓长出一口气，问：“你知道自己为什么要来我身边吗？”我一五一十地回答：“大伯说您会给我饭吃。”周芷旭只是沉默很久，他道：“他骗了你，您不会给我饭吃吗？”不是那样，周芷旭显得有些无奈。总之这样不好，你或许会被困在这里一辈子。我不明白，被困在有饭吃的地方，难道不比出去饿死好吗？再坏还能坏到哪里去呢？他就是找理由赶走我。这样想着，我的眼泪又开始扑簌地掉下去。周芷旭垂着眸咳嗽，似乎很疲惫。杏姑在一旁替他顺气，他倏地望向我，紧握的指尖缓慢地松开。你别哭了，他哑声道，我不赶你走就是了。有了周芷旭的允许，我得以在周府留下来。虽说留了下来，但似乎只是暂时的。我离开之前，周芷旭讳莫如深地对我说，将来有一天，我还是会后悔，想要离开，而他不会阻拦。我本想问个明白，但想起杏姑的话，又担心会被觉得在顶撞，老实的没再说话。在周府的生活比过去好太多，我有了自己的房间，不必再忍饥挨饿，甚至不必干活。日常琐事有杏姑和府中的小厮，我只需要陪着周芷旭。周芷旭很安静，对我也很耐心，耐心到我逐渐放松下去，变得放纵。我陪在他身边，总是忍不住睡过去，但又不忍心放他一个人。时节入冬，天气愈发寒冷，我也愈发觉得无趣。周芷旭看出了我的无趣，他倚在床头看书，见我望着窗外，虚弱地笑了笑。我说过你会后悔的。杏姑不在，我望着他的腿，忍不住好奇地问：你真的完全不能走路吗？他治了治，温柔地笑起来，好脾气地回答我：不是完全不能，只是非常困难，必须拄拐。我的眼睛亮了起来。那你能不能陪我出去玩？不走远，就在院子里，好不好？周芷旭显得很犹豫。我拖住他消瘦的手，卖乖央求：旭哥哥，就一小会儿。周芷旭指尖一颤，触电一般想要抽回被我握住的手，无奈我抓得死紧，他挣脱不开。不多时，他的耳根红了起来。知道了，你先放开我。周芷旭居住的院落位于周府的边缘，十分清静，院边栽种着不少高大的乔木。初冬时节，四处似乎都笼罩着一层薄薄的寒气，午后的阳光似乎也有些恹恹。周芷旭拄着拐杖，一步一停地跟着我出了房门，被天光晃得闭了闭眼。太久不走路，他走得很慢，很勉强，而我3步并作2步跑进庭院，扒着树干，几下就爬了上去。周芷旭慌得咳嗽：芦花，你在做什么？太危险了，快下来！我灵活地爬到树顶，兴高采烈地向着下边招手。上面很漂亮，少爷，我大声道，特别漂亮。你也快上来。周芷旭神色一僵，我丝毫没意识到自己说错话，沉醉于眼前的景色，忘记了周芷旭的状况。与周府的院落深深不同，从树上能望见很远的远方，不论是我所陌生的繁华的王城，还是如烟如黛的远山，都能尽收眼底。周芷旭的声音很镇静地响起来：芦花，我上不来。我这才意识到自己说了什么，迅速从树上滑了下去。枝条擦过我的身体与脸颊，留下泥泞的痕迹。我着急地抓住周芷旭的手臂：对不起，少爷。周芷旭笑着摇了摇头。没关系，他道，
我看着你开心，也会觉得开心。我望着他，觉得有些愧疚。左右张望一阵，我忽然有了主意。或者我拉你去岩上呢？岩上？我用力点头，对，就院墙边的岩上。我搬石头把那边垫高，把你扶到假山上，然后我爬到岩上，再把你拉上去。周直旭迟疑地道：这行得通吗？试试看嘛。周直旭动摇，随后默许。我说干就干，物色了几个石墩子，连拖带拽地搬到墙根。庭院的假山挨着院墙，形成了阶梯。我依照计划扶着周直旭爬了上去。杏姑却在这时走进了院落。他看见假山上的少爷，吓得尖声惊叫：天可怜见！你们到底在干什么？没多久，周直旭就被仆役们七手八脚地搬了下来。我被杏姑拉到一旁，勒令跪下，简直是无药可救。他气得发抖，世上怎么会有你这样坏的孩子？我不知所措地跪在地上，试图解释，我只是想让少爷看看外面。够了，他打断我，你不必再待在这了。明日一早你就离开州府。周直旭踉跄地追过来，不关他的事，是我自己要上去的。杏姑震惊地脱口而出：少爷，是我自己想这样做的。杏姑，他坚持道，你不能赶走他。周直旭挡在我身前，温和却用力地与杏姑对峙，像一头孱弱的被刺激到弓起背的野兽，蓄势待发。他的呼吸一遍遍落下，急促而沉重，喉间似乎被什么东西哽住了。我争冲着伸出手，扯住了他的衣摆。周直旭回过了头，他垂着眸，微笑着，用口型安抚我：没事，别怕。杏姑凝望着周直旭，很长一段时间后，他恢复了一贯的古板冷淡。即便如此，他没有看护好您，还是必须受罚。杏姑，少爷，杏姑严厉地打断他，过度的袒护只会带来祸患。老爷与夫人不在，奴婢身为您的乳母，有管教这个家的责任，还望少爷明白奴婢的良苦用心。一旁的仆役和丫鬟们跪了一地，眼神却似有若无地瞟向我的方向。周直旭噤了声，他转过身背对着我，手却握紧了我攥住他衣摆的手。要怎么罚？杏姑罚我跪一碗祠堂。我知道，就我闯的祸来说，这算是罚得很轻。周直旭原本还想再为我争辩，我却已经先一步磕头认了罚。就一碗，少爷，我安慰他，很快就过去了。可是这天这么冷。没事，我抗冻，我笑着道，我身体好着呢。周直旭眸光暗了暗，没再说话。当晚，杏姑亲自领着我到了府中的祠堂，肃声道：跪下。堂中一片漆黑，地面冰冷得如同镜面。我依言下跪，规规矩矩地跪在了一众牌位跟前。浓烈的寒意从膝盖刺入骨髓，我瑟缩着绷紧了身体。杏姑的话冷得与地面不相上下，明日天亮我会来开门，在此之前你就在此静静思过吧。说完这话，他转身离开，关上了门。随后我听见落锁的声音，为了防止我逃跑，他要将我锁在这里一晚上。室内没有灯烛，伸手不见五指，只能听见外头的风扑打门窗的响声。我觉得很冷，时间似乎过得极慢，我的身体极度困顿，刺骨的寒冷却又让我无法睡着，只能强打精神。跪得久了，我渐渐出现幻觉，总疑心黑暗中要窜出异兽，将我吞吃殆尽。耳边有不知道哪里来的水声，一滴一滴，仿佛砸在后颈。这时，我忽地听见身后被锁住的门被推了一下，我一惊，慌张地问：谁？谁在那里？门那边传来的声音却十分熟悉。是我，小芦花。周直旭担忧地问：你还好吗？顾不得什么惩罚，什么尊卑，我连滚带爬地扑到了门边。周直旭，你怎么能来这儿？我为什么不能来？这个时间你怎么会在这儿？阿福呢？他怎么没有守着你？你是怎么过来的？周直旭低低地笑。芦花，你的问题好像有点多。总之你赶紧回去，这里太冷了，你的身体受不了的。我有些懊丧，你为什么要来？我怕你害怕。我怔了怔，有点懵。什么？我担心你会害怕。周直旭耐心地重复了一遍。祠堂太黑了，不是吗？我不由语塞，明明我什么都没有说，他却好像什么都知道。我搜肠刮肚地试图反驳他，想劝说他离开，脑子却在这时没出息的一片空白。寒风穿过门缝，似乎也裹挟进月光的气息。长久的安谧中，门外响起一阵很轻的咳嗽。为了不让我担心，周直旭一直刻意压抑着自己。过了一会儿，我听见他顺着门边缓慢地坐了下去。隔着一扇木门，他的声音依旧很温柔，
好了，没事了，我陪着你。旭哥哥，我不想。他固执地说，我陪你到天亮。不知是不是周直旭在的缘故，我竟渐渐靠着门边睡了过去。没过多久，我被杏姑的惊呼惊醒，想来是仆役们发现周直旭不见，四处找寻，终于找到了这里。门被打开，杏姑面色铁青地立在门前。远方的天一片昏沉，尚未破晓。周直旭似乎已经昏睡过去，被阿福等一众仆役抱着护着，匆忙离开。我跪在地上，还有些没反应过来。许久，杏姑深吸了一口气。出乎我的意料，她并没有再声色俱厉地责骂我，她只是眼神复杂地垂眼望着我。还愣着做什么？赶紧跟上！现在少爷身边离不得你。我爬起来，顾不上双腿的酸痛，跌跌撞撞地跟着他跑了出去。等跟着杏姑回到卧房，我才知道周直旭已经发起了烧。他身体本来就不好，天又这样冷，他自然是经不起这样吹的。没有人知道他是如何在深夜独自一寸一寸地挪到了祠堂门前。杏姑在榻旁坐下，握住周直旭的手，眼中的焦急快要满溢出来。我默不作声，走去丫鬟端着的水盆边，拧了一块金帕。我来吧，杏姑，我小声说，在家时我常照顾病人，我知道怎么照顾的。杏姑犹豫了一下，将周直旭身边的位置让给了我。我小心翼翼地将冰凉的金帕敷上周直旭的额头，感觉到我的动作，他睁开一半眼睛，虚弱地冲我笑了笑。都这样的时候了，他仍然在笑。他比我更清楚他自己的身体。既然如此，他为什么还要来找我？何府上下如临大敌地照顾了周直旭3日。说是何府，其实县下的周府也已经不剩什么人。自周老爷与周夫人去世，周府肉眼可见地衰败下去，也不能再承受那么多仆役的开支，所以许多仆役都早早地领了遣散费，各自散去。现在留下的仆人大多是受过主人家恩情，留下还恩的。杏姑也是其中之一。听丫鬟们说，杏姑当年的丈夫是个赌鬼，喝醉后摔进池子里死了，留下杏姑和一个年幼的女儿。后来女儿感染风寒，也去世了。杏姑抱着女儿的尸体一直哭，一直哭，哭的一只眼睛因过度伤心变瞎，只剩一片浑浊的灰雾。有人说她这样抓着女儿，女儿就没办法投胎转世了。于是杏姑忍下眼泪，将女儿小小的尸体埋在了高山上。她想要投河自尽的时候，碰巧周夫人路过，将她拦了下来。周夫人是一名出色的画师，以善画神佛菩萨成名，为人宅心仁厚。她为她解决了夫家的麻烦，又提出自己刚生产不久，有个需要照料的幼子，问杏姑愿不愿意来周府做乳母。周老爷是个富贵闲人，很好相处，从不干涉周夫人的决定。杏姑这一留就留到了今天。她将周直旭视如己出，于周直旭而言，与第二个母亲无异。过去那个时候，周府如日中天，满座衣冠，不像如今总是显得空荡。第4日，周直旭的烧终于退了下去，天也终于放晴。早晨，周直旭在榻上睡得安详，外头的阳光大喇喇地铺洒进雕花的窗棂，投下漂亮的阴影。杏姑没看我，一边替他掖了掖被角，一边道：“这几日辛苦你了，去休息吧。”我愣了愣，没作声。他转过头，用尚且清澈的一只眼睛望着我：“少爷过会儿醒了，见着你这副疲惫的样子，只怕要不高兴。”我这才谨慎地站起来。那我先回房了，我回答：“多谢杏姑。”走出房间的一瞬间，阳光刺得我的眼皮忍不住闭合。我缓了缓，才继续向前走。沿着长廊拐过2个弯，是我的房间。天气晴好，灶房的宋伯坐在台阶上择豆角。他挽起一截衣袖，露出布满刀疤、遒劲有力的小臂。见我路过，他招招手，和蔼地将我叫过去。我走到他身旁，中规中矩地喊：“宋伯好。”他眯起眼睛笑，掸了掸手，从怀里拿出一个纸包，又从纸包里拆出几块碎碎的敲糖。前几日我确实有听见卖糖的小贩叮叮当当地走街串巷，但我没想到宋伯竟出门买了。我咽了咽口水，随后摇头：“我不用，宋伯。”我道：“我想，我给周府、给周直旭添了这么多麻烦，不该还有糖吃。”宋伯却径自将糖包放进我手心：“都给你吧。”他笑着说：“拿着，等少爷醒了，同他一起吃。”我犹豫了一下，没拒绝。宋伯将我微拳的指尖收进眼底，将放豆角的篮子往边上移了移。“这几日你大约吓坏了，也熬惨了。”他道：“少爷就是这样的人。”我不明所以地抬起头。宋伯道：“他晓得自己这样会生病，他就是故意的。”他悠悠地叹了口气。
他是要让其他人，尤其是杏姑知道你对他来说有多重要，要他别再罚你。我有点困惑，可少爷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我问，我不觉得自己有做什么特别的事。宋博淡淡的撇开目光，没说话。他不言语，我也不好追问。阳光暖暖的晒在身上，我索性拖了张小板凳，坐下来陪宋博一起择豆角。择了一会儿，宋博忽地道：“其实少爷过去是最活泼好动的。”我剥豆角的动作一停，竖起耳朵听着宋博继续说：“前几日你爬的那棵树，他5岁时就爬过了。他小时候灵活的像只狸奴，总把大家伙都吓得不轻。明明老爷夫人都是那么书卷气的人，他偏是个闲不住的性子，说自己日后要弯弓射箭，策马扬鞭。为此，有阵子总缠着我软磨硬泡，要我教他几招。”他轻吁了一口气，他曾经也是很有天分的。宋博的话如溪流般真切和缓，我却很难将他话中的少爷与我认识的周芷旭联系在一起。我认识的周芷旭安静、温柔、坚韧，手中总是捧着书卷，身上仿佛承载着一整个冬天。原来他也曾经幼稚、鲜亮、自由，如草原的风滚草般生机勃勃，无拘无束。这样的他，在看见我爬上那株他曾爬过的高木时，心里在想些什么？我正愣着，忽然有些不忍再想下去。你来之前，府中还来过几个小姑娘。宋博慢慢地说下去，少爷早会知道那些姑娘是来做什么的之后，每次都大发脾气，想方设法地赶人走。小姑娘吓得不敢接近，少爷态度又强硬，到最后总是杏姑拿一点钱，将人送去别的好人家。我掐着豆角尖，指头压得发白，忽然想起周芷旭也只有12岁，哪有12岁的孩子会不渴望玩伴？不过是觉得自己会拖累，会被嫌弃，不敢渴望罢了。你不需要做什么特别的事，宋博温和地笑，你陪着他就足够了。我拿着宋博给的糖，回房好好睡了一觉。许是太过疲惫，我这一觉睡得很长。再醒来时，日薄西山，天边有绚丽的云霞，外面一片死寂，心中蓦地升起离奇的不安定感。我慌慌张张地掬了盆水洗漱，赶回周芷旭的卧房。周芷旭已经醒了，阿福歪在房门口打盹，房间里空空荡荡。周芷旭靠着床头的软枕，就着灯烛，同往常一样看书。昏黄的光晕落在他苍白的眉眼上，像一盏随时会破碎的月亮。我的眼眶没来由的一热，我忽然隐约开始担忧，将来的某一天、某一刻，这个身影会不复存在，消弭无踪。光是想一想，我就感到心胸一阵憋闷的疼痛。周芷旭注意到了呆立门外的我，他弯着眼笑起来，唤芦花。我慢慢的腾挪过去，在他床边俯下身。少爷醒了，怎么没找我？他松松的笑，我知道你醒了就会来找我。我伸手探了探他的额头，还难受吗？他摇摇头。我又道，下次别再这样了。他知道我指的是他深夜擅自跑出来找我这件事。周芷旭笑而不语，一双眼瞳一眨不眨地望着我，并没直接应允。少请，他半是调侃半是感慨地说，你现在都能管起我来了。我瞬间紧张起来，绷直了脊背。对不起，我是不是太任性了？周芷旭长睫颤颤，伸手替我理了理刘海。不，这样很好。又过了1个月，时序变化，进入隆冬。冬天对病人来说是最难熬的季节，病情极易反复。周芷旭的状况再一次坏了下去。临近年关，他开始足不出户。他的卧房挂上了厚厚的棉帘，室内炭火常燃，暖光涌动。我则坐在他的榻边陪伴他。大多时候，周芷旭总是在昏睡，睡梦中喊着爹娘。我守在一旁百无聊赖，开始学着认字看书，倒也连蒙带猜的将一本书啃了个七七八八。偶尔周芷旭精神好，会耐心认真的一句句解释给我听。每当这种时候，他的眼睛就会闪闪发光，很漂亮，然后我就看不进书了。不过这种时光总是很短暂，用不了多久，周芷旭就会疲惫下去，对我说，芦花，我想睡一会儿了。我就会扶他躺下，听着他均匀的呼吸，继续安静又费劲的看书。小年夜，我照例清晨出门去陪周芷旭，走到半路时，却听见打水丫鬟们的议论声。听林大夫说，少爷怕是撑不过这个年了。哎，说起来，少爷也撑了好久了，年年过年都跟走鬼门关似的，也差不多是时候了。他自己早就不想活下去了。其中一人叹息着道，那样小的孩子，在那种状况下失去了爹娘，要如何能想要活下去呢？我站在柱后，静静地听着，直到他们提着水桶渐行渐远。
我说不上来心里是什么感受，甚至不知道死亡意味着什么。我只是忽然想起病重的母亲临死前的模样，她用冰冷粗糙的手抚过我的脸颊，要我往后好好跟着爹。爹将我交给婶娘，婶娘又将我交给大伯。我像一条农村里随处可见的狗，甚至不需要用绳索牵制，就能被随意地从这一家交到下一家。周直旭为什么觉得自己很坏呢？对我来说，他分明是最好的人了。当晚，杏姑将我叫了过去，他语气没有什么起伏地告诉我，我是时候和少爷成亲了。他说这叫冲喜，意思是用喜事带走祸患，好让重病的人能活下去。我其实不太明白这意味着什么，我想大概就是像我爹娘那样，同睡一榻，相互扶持着度过一生。那和我现在这样陪着少爷，似乎没什么很大的不同。我问，我和少爷成亲，少爷的病就会好起来吗？杏姑忽然避开了我的目光，她沉默了一会儿，回答我，会的。于是我说，我愿意。杏姑将成亲相关的事宜告知周直旭时，周直旭却气得发抖，但他已经没有力气扔东西了。他伏在榻上，瘦骨嶙峋的手攥紧了坚硬的床缘，留下无力的划痕。不可以，他低喘着，坚决地说，只有这件事，绝对不可以。杏姑露出为难的神色，我连忙道，是我自己愿意的。周直旭的声音猛地拔高，打断了我。你不愿意，他嘶声道，你不能愿意，不该愿意。我从未见过他这样凶狠的模样，不同于上次我闯祸时仍然收敛的锋利，此时的周直旭像一张枯朽的、拉满了的弓，随时会攻击，也随时会崩裂。他的眼风重重地扫向杏姑，他不明白，难道你也不明白吗？芦花才几岁，他还这么小，还有那么多时间，将来还有多少可能？你们这样做，究竟有没有把他当做一个人？你们究竟将他看作什么？周直旭寸步不让，明明那么虚弱，神智却出奇的明晰。甚至他提起了杏姑的过去。杏姑，你也有过女儿，她双目灼灼，无比清明。难道你会希望你女儿在不懂事的年纪，嫁给一个快死的、没用的、瘸腿的废物？杏姑红了眼，她哽着喉咙，颤声道：少爷何苦要这样说自己？周直旭却像是很疲惫地闭上了眼。我不需要任何人为我做任何事，我的病也不会因为这种荒诞的习俗好起来。如若我爹娘还在，他们也绝不会容许我这样做。他轻轻地道：爹娘是因我而死的，为何现下您还要逼我葬送无辜之人的命途？如果您真的为我好，就请您从今日起放我自生自灭吧。我站在一旁，望见杏姑偏过头，在阴影中落下了一滴泪。为了避免继续刺激周直旭，成亲仪式到最后还是不了了之。那日之后，周直旭的病每况愈下，固本培元的药吃多少都会吐出来，每日的餐食也用得极少。周直旭总说他不饿，所有人都看得出来，他仿佛一块挂在朽木上的薄纱，随时会被风带走，带离这个人世。杏姑千里迢迢地请来了百里馆的大夫，大夫说，身体上的虚弱与疾病只是一方面，最棘手的还是周直旭心性顽固，积郁成疾，他根本不想活。如果无法让他自己生出活下去的欲望，再多的药，再好的医术都是白搭。除夕夜，大夫在周直旭的卧房进进出出了好几回，丫鬟们捧出了一盆血水。阿福将我挡在门外，说怕我过了病气，但我还是从间隙里模糊地窥见了周直旭。他死气沉沉地躺在榻上，像一捧随时会被风吹熄的余烬，檐上积了厚厚的雪。新岁将至，王城其他人家无一不张灯结彩，喜庆非常，周府上下却一片萧条惨淡。房外的丫鬟和小厮低声商议着往后的去处，我寻了个空隙，轻手轻脚地溜了进去。越过层层幕帘，我终于得以回到周直旭的身边。他如初见时那样苍白地躺在那里，双唇半点血色也无。我坐在脚踏上，双手挽过他的手，按在自己的额间。周直旭醒了过来，唤我芦花。我问周直旭，你是不是要死了？周直旭依旧是笑，不置可否。他说，或许吧。我收紧手指，小声道，我不想。我说，我不想你死。周直旭压抑着咳嗽了一会儿，将手从我的双手中抽出去，揉了揉我的头。别担心，他轻轻地说，我同杏姑说好了，我死以后，他会带你去一户新的好人家。我不想去。芦花，我想和你一起看灯。这时候提出这件事显得很唐突，周直旭愣了一下，问，什么灯？上元佳节的灯，听说今年特意请了南家的龙，会喷火，
阵仗很大，我兴致勃勃地回答起来。这一次不用爬墙了，我跟你说，我在假山草丛后面找到了一个秘密的小洞，刚好够我们爬过去。真的，这次不会有问题了，我全都计划好了。周直旭眯着眼笑，你要我陪你爬狗洞呀？对呀，我理所当然地道，怕什么？大丈夫能屈能伸。周直旭笑得咳嗽起来。你啊，不行吗？我惴惴地望着他，你不喜欢这样？周直旭顿了顿，摇摇头，我喜欢的。那就说定了，我高兴起来，再一次握住他的手，我们以后一起看灯。周直旭苍白清秀的脸庞在暖黄的烛火中近乎透明，他喃喃地重复，以后啊，少请。他仿佛终于妥协，伸手用指尖碰了碰我的脸颊。知道了，他温柔地说，我活活看。第二日是大年初一，鸡鸣第一声时，我走出了房门，岩上的雪还未化，水珠在岩下冻成冰冷。我拢着手，匆匆忙忙跑到周直旭房前，正踌躇着要不要进去，杏姑就走了出来。他见了我，交给我一个红纸包，这是压岁钱，你拿着这钱，往后平平安安。我不知所措地接过钱，心里有不祥的预感。少爷呢？少爷怎么样了？说着，我就要闯进去，杏姑将我拦了下来。她忽地伸手将我揽进了怀里，她身上有淡淡的皂角香气，像娘亲一样，我不自觉地放松了下去。少爷没事，她轻声回复，声音却微微发着抖，大夫在里边。昨日少爷用了最凶险的法子医治，恐怕这几日会有些难熬。你听话，这几日不要进房。我望了眼厚厚的棉帐，点了点头。我听话的，杏姑，你别难过，少爷会好起来的。岩上的雪似乎开始融化了，有水珠砸在我的头顶，是温热的。我伸出手，学着过去我娘亲安抚我的那样，抚了抚杏姑的后背。她弯下腰抱住我，像一只大鸟放下翅膀。几日后，天气陡然转暖，瑶光城的冬季一向漫长，春天很少来得像这样早。雪还没来得及融化，花已然开始开放，白雪压着黄花，抖出清凌凌的朝气。正月初9，周直旭醒了过来。远道而来的大夫收拾好满是细针的木箱，取了宣纸写新一轮的药方。杏姑走上前，同大夫说着什么，我离得远，听不清，只看见杏姑听着掩住了唇，眼泪扑簌簌地落了下去，神色却十分欣喜。大人的感情真是复杂极了。又过了2日，雪都化尽了，连带着屋瓦都似被洗过一般，透出洁净的光。丫鬟们说，周直旭现在很愿意吃东西，药也能顺利送下去，但他的身体依旧很弱，需要静养。我终于被允许进屋探望周直旭。正月13夜，我爬到墙头，看见外头的街道红红火火，车马如流，隐约有了上元的盛景。我待在墙头望了一会儿，转身回了周直旭身边。他倚在枕上，轻轻浅浅地笑着，说，外边似乎很热闹。是很热闹，我有些遗憾地回道，但你现在身体太差了，今年赶不上一起看龙了。周直旭静了片刻，道，抱歉。没关系啊，我稀松平常地说，明年在一起看不就好了。周直旭僵了僵，似乎很意外我会说出这样的话，但很快他就重新笑起来，道，也是，明年在一起吧。过了正月，春天很快就彻底到来，四处花团锦簇，春草如丝，蓬勃疯长。周直旭的身体也一天天地好起来。到了2月末，他已经能够由我扶着，在院中坐着晒晒太阳。但春捂秋冻，杏姑不放心，还是会给他身上加厚厚的衣服，将他裹得像个粽子。我穿着轻快到处跑跑跳跳的时候，也会被杏姑拎过去，头顶多按个虎头帽。府中的人又走了一小半，只剩下杏姑、宋伯、阿福以及丫鬟灵化、翠哥。庭院的花草少人打理，开始没有规矩的生长，倒也有种错落有致的韵味。宋伯每日换着法儿的给府里做好吃的，我日日吃的肚子滚圆，个子窜得极快。到了夏季，裤腿短了一截儿，头发长长许多，变得柔顺明亮。为图方便，我开始将长发利落的束成一股，马尾般摇晃在脑后。每日清晨，宋伯会带着我与周直旭练8段锦。周直旭腿不好，就练一半。夏末时候，蝉鸣聒噪，树阴遮天，而我已能将一套拳打得虎虎生风。宋伯说，我实在很有天赋。宋伯是位很神奇的人，神奇到有些神秘。他不但会烧好吃的饭，还会攻术，会拳法，会精湛的木工。金秋时节，银杏飘黄，满地灿烂，宋伯变戏法似的拿出一辆漂亮的木质轮椅。轮椅依着周直旭的尺寸打造，通体实木，铺了油亮的大漆，轮轴顺畅，轻快无比，
顶上还贴心地配备了一处伞架，以备雨天放伞遮雨。我开始推着周直旭满院子跑，风里充盈着我们的笑声。杏姑总是无奈地看着我们，假模假样地呵斥两句。转眼又是初冬，立冬那天午后，我在各处都找不见周直旭，问了林化，才知道他去了西院的画室。那是周夫人生前最常待的地方，但自她故去后，那里就很少有人去了。无数精妙绝伦的画作，自那以后也安静地堆放在那里。过去周直旭一直很避讳那个地方，像避讳一处未愈的创伤，今日却不知为何忽然想起要去那里。我到画室时，门敞开着，房中的书案依旧典雅，上面堆叠着大大小小的卷轴，阳光透过轩窗，照亮了几线漂浮的尘埃。不算宽敞的室内，挂满了各式各样的神佛。此时此刻，他们仿佛一齐垂眸注视我。周直旭背对着我，望着正中墙上高悬的一幅画，一幅观音像。我记得周夫人最善画神佛，所绘的观音飞升遐迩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墙上的观音手执玉净瓶，眉眼低垂，周身仿佛笼着一层月光般的白纱，清澈而慈悲。我背着手走到周直旭身旁，你娘亲画的真美。他叫罗顾秋，是王城最好的画师之一。论画观音，他若称第二，无人可称第一。他仰望着画，语气仿若一语，可他画了这样久的神佛，神佛却未曾庇佑他。或许，我迟疑着说，或许他最后的愿望就是庇佑你。周直旭垂下一双眼眸，淡笑着沉默。那一天，我们其实本来不会去那座山。停了一会儿后，他轻声说，是我说那座山上的桃花真好看，吵着闹着要去看。我怔怔地听着周直旭将那段过往剖开，他的语气如此平静，平静的好似说的不是他经历的事，所以才会碰上那伙人，所以爹娘才会被杀。我本能的道，不是的。周直旭仿若陷入某种魔障，喃喃着说了下去。这些年我总是在想，我当初要是没说那句话就好了，我应该和他们一起死掉才对，我才是最该死的人。但为什么所有人都想让我活下去？他问我，这样活着究竟有什么意义？窗外的飞鸟叽喳着停在枝头，轻跳两下，又振翅而飞。远空有高飞的雁，正成群结队要迁徙过冬。我仰着头，虔诚地仰望墙上的观世音。不知道啊，我说，我从来不想这些。周直旭问，那你平时想些什么？我想些什么？我思索了一会儿，漫无边际地接话。宋伯说，凤栖山的栗子很好吃，我想来年秋天一起去捡。城东有大片的莲池，产出的莲藕爽脆甘甜，不论清炒还是做藕粉都好吃极了，我想跟你去挖。你知不知道鲜艳的雪山？听说上面有仙人出没，我还挺想带你爬爬看。周直旭静静地听着，随后有点无奈地道，芦花，你想做的事好多，是和你一起做的事。我纠正。周直旭失笑，和我一起。冬日天黑得早，窗外的天正渐渐变得绚烂，晚霞起立，美不胜收。我说，这个时间，宋伯该做好桂花酥酪和红烧肘子了，回去吧。他道，好。我推着周直旭离开了画室，回身想要关门时，他却说，就让门开着吧。我点点头，撤回了手。晚风穿过画室，将画上的尘埃吹得无踪。次年春节，杏姑为我与周直旭做了新的棉衣。上元那天，我推着周直旭上街，一起看了花灯。一夜星如雨，满街鱼龙舞。因为人多的缘故，我们没走到太中心的位置，但仅仅在外园看一看，我也觉得很满足。再后来，在周直旭的首肯下，家中开始将周夫人的画拿了一部分出去卖。他的画本就备受赏识，自他过世后更是绝迹，并不愁销路。连宫中的贵人也慕名而来，买走了其中的2幅。与此同时，周直旭拿起了画笔。尽管他的身体还不能支撑他长时间作画，但同以往比起来，已然好了太多。周直旭说，大家都需要穿新的衣服，吃更好的东西。一直以来，因为我的关系，让各位这样担心，真的很抱歉。杏姑眼眶泛红，抹掉了浑浊眼珠旁的一滴泪。宋伯开始教我射箭，他说我很有这方面的灵气，上手很快。我在院子里练剑的时候，周直旭就坐在一旁看书或是作画。几个月下来，我已经能从远处稳稳射中靶心。依着宋伯的指示，我又开始沿着周府的院墙练走步。渐渐的，我从一开始的容易一头栽下去，到后来能在屋瓦上健步如飞。练步很吵，杏姑气得直骂，说宋鹤生，你整天都教孩子什么东西？宋伯摸摸鼻子，说想起来灶房的炉上还炖着羊肉，得赶紧去看一看。
林化与翠哥在边上欢呼雀跃，嚷嚷打起来打起来。又是深冬，我坐在岩上，将身边的积雪扒拉到岩下，淋了坐在下边的周芷旭一头。他并不气恼，只抬头笑着望向我，墨黑眼瞳闪烁着皎洁的光，像消融的白雪。我的耳根忽然就有点烫。为了掩饰自己的慌乱，我双手捧起一旁冰凉的雪，贴在自己滚烫的脸颊上。日子如山泉一般流淌而过，冬去春来，年复一年，我很快就到了及笄之年。在宋博的精心教导下，我成了身手矫捷的神射手，尤善骑射，能轻巧流畅的扬鞭策马，射下路边草丛疾跑的野兔。周芷旭年逾17，绘制的画作在城中声名鹊起。城中人开始称道，周家那位少公子行笔间是如何的温柔与从容。周芷旭的右腿依旧不好，但拄着杖也能慢慢行走，平日看起来与常人无异。我16那年，宋博告诉我，他一位朋友那里缺一位镖师，问我有没有兴趣。杏姑不大愿意我出去抛头露面，我有些踌躇，问周芷旭怎么想。周芷旭放下了手中的笔，问芦花，你自己怎么想？你想去吗？他又说，家中现下其实没有那么缺钱，最重要的还是你自己的想法。我想了想，道，我想去的。宋博说，那边可以只让我走临近城镇的镖，我还是可以常常回来。我也想给家里，给你帮上忙。周芷旭静默了一会儿，扬起熟悉的微笑，你长大了，可以自己做决定。去吧。镖局的工作很顺利，顺利的超出我的想象。许多人说，我这样轻的年纪，武学功底却如此扎实，不知师承何方。我开始觉得，宋博过去大约也有些不一般的传奇。自己赚钱的感觉实在好极了，我有了自己的小金库，能自由地买自己喜欢的东西。几年过去，翠哥已经嫁了人，甚至已经有了自己的女儿。偶尔，他会带着女儿回到周府，坐着同龄话和杏姑说说话。如果撞上我刚好回家，就能一起吃上香一楼的叫花鸡或苏珊。我热衷给周芷旭买画纸、画笔和墨水，其实我也不太懂，但只要听人家说那是好的，我就会一股脑买下来。尽管他说了许多次不要，但男人说不要就是要。我喜欢他用我给他买的东西，就好像是我在陪着他。闲暇时，我依然会和周芷旭一块儿出去玩。不知不觉，他已经从与我身量相差无几的少年，长成了高大挺拔的男人。但他依旧会弯着眼睛，温温柔柔地唤我小芦花。春日的杨柳，夏夜的繁星，秋天的芦苇荡，寒冬的腊梅，我们总是一起看。我对周芷旭的感情似乎也迟迟地变得不同寻常起来。我不太知道那是种怎样的感情，却知道我想要一直陪在他的身边，多久都可以。可我并不知道周芷旭的想法。他总是安静地坐在那里，微微笑着，眼睛里除了流动的云与细腻的墨，映照不进任何东西。又一年新年，杏姑旁敲侧击地谈起隔壁人家的婚事。她说那家的公子比周芷旭还小1岁，如今也成了亲。周芷旭默不作声地细嚼慢咽，没有接话。我有些不懂他。膳堂的门似乎没有关紧，外边的风雪太大，将我的心吹得很凉。我埋头吃宋博拿手的酸辣蹄花，却觉得味同嚼蜡。杏姑还想再说，周芷旭却笑着打断。与其忧心我，你还不如忧心小芦花的婚事。他语气轻松地道，芦花如今也是大姑娘了，该替她寻一户好人家。您知道，我一直是拿她当亲妹妹的。我不知道当时我的脸上是怎样的神色，大约是难看极了，否则满桌子的人不会都用那样同情的目光看我。但我有什么资格生气呢？我轻轻放下筷子，笑着站了起来。我说，我吃饱了，兄长，你们慢慢吃。第二日一早，我早早地出了门。这天本就是去镖局的日子。临走时，宋博喊住我，少爷心里还有坎过不去，芦花，你且出去跑阵子镖，等一等他。我没直接回答，只轻轻扯了扯缰绳，低声道，宋博，我走了。到了镖局，我告诉镖头，我这一趟可以去稍远一些的地方，不必急着回。镖头喜不自胜，不住地说那感情好。他说我这种身手跑短途实在是屈才，他早想劝我多跑，跑远也好多挣点。我恍惚地听着，心不在焉。这一趟镖走得很长，同行的镖师算是老搭档，名叫兴昂，比我小1岁，功夫很俊，却有着顾头不顾尾的少年心性。中途出了点小意外，好在有惊无险。有一队狡猾的山匪埋伏在后，中途突然发起袭击，我全力迎击，兴昂在旁协助，一时不察，手臂挨了一刀。一切尘埃落定，
他便带着这条受伤的胳膊同车队一道返回王城，哼唧了一路。再回到王城已是3个月后，回到时，星昂的手臂还包着布。回镖局的路上，正好经过州府，另一名镖师便说要我直接回去。在外奔波了这么些时日，你家人定然想念你了。横竖城中出不了什么事，你就放心回吧。我想了想，没拒绝，谢了他的好意。星昂却急吼吼地跳出来说要跟着我回家。他理直气壮地道：我救了你的命，进你家讨杯水喝不过分吧？少给自己脸上贴金。我笑骂道：自己实力不到家受了伤，还讹起我来了。话是这样说，我还是允了他随我进州府。好歹在一起干活，我倒也没冷血到连水也不给一碗。我带着星昂走进大门，绕过隐蔽，步入庭院。杏姑正坐在院中刺绣，见我回来，她先是张口要喊，随后就在看见我身后的星昂时一愣。芦花，这位是？我不以为意，一起的镖师进来讨碗水喝。我向着杏姑解释完，转过头对星昂道：你先坐，我去换身衣服。再出来的时候，场面变得有些奇怪。杏姑、宋伯、林化3人在星昂身边坐了小半圈。星昂满脸热络，拉过3人的手，挨个问候一遍。您就是伯母吧？芦花跟您长得真像，一样好看。这位一定是伯父，伯父喜饮酒否？我那还有几坛上好的酒，改日得闲，可以共饮。这位姑娘大约是芦花的姐姐，姐姐温婉优雅，实乃大家闺秀之姿。我无语的扶额，她这是在攀什么关系？叽里咕噜说了一堆，倒是将人哄得挺开心的。我刚要出声，有人抢先了一步，熟悉的声音冷淡道：你们在做什么？周直旭拄着杖站在不远处，神色阴晴不定。星昂闻声回头，见着周直旭，又3步并2步地跑了过去。这位是？我适时的出现，不着痕迹地走到了他们身边。是我兄长。星昂恍然大悟，原是家兄，果然气宇轩昂，龙章凤姿。周直旭的脸色似乎比平日更白，他攥紧了手中的木杖，薄唇紧抿，并不言语，双眸却定定地凝视着我。我视若无睹，淡定地向他介绍：哥哥，这是星昂。大舅哥，啊不，周少爷好，我是芦花的。周直旭似乎很没耐心，没等星昂说完，便应声唤道：芦花。我笑意不改，怎么了？哥。杏姑等人面面相觑，无人说一句话。偏星昂这个看不懂眼色的还赶着往上凑。大舅哥平日里喜欢什么？喜欢钓鱼吗？爬山呢？我身体很好，什么都能跟。周直旭没理他，他盯着我道：芦花，你跟我过来。周直旭将我带到了画室。秋夜沙沙，我跟着他跨过门槛，故作无辜地道：将阿昂就那样撂在那不合适吧？好歹是客人。周直旭面无表情，身家背景都调查过了吗？他是哪人？双亲是做什么的？过去有没有犯过什么错？我静静地望着他。少请。我笑着摇了摇头。我不在乎那些，我说只要喜欢就够了。周直旭的眉难以自控地拧紧。你如何能不在乎？这是你的终身大事。你也说了，是我的终身大事。我将重音放在我字上。周直旭眼中有一闪而逝的受伤。芦花，你对我用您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竭力令自己的语气平稳。妹妹对兄长用您，很正常。周直旭被我堵得无话可说。我举步要走，兄长慢坐，我先回去招待客人了。他却又喊住我。我们之间非得这样吗？我反问，现在这样，不正是你所希望的吗？周直旭只是沉默。沉默一会儿后，他的语气渐渐缓和下去。总之，这件事暂且先放一放。他柔声道：我会尽快替你去确认，如若他真是可靠的人，我不会反对。我难以置信地转头盯着他，心头像是蓦地被砸了一拳，泛出青紫的淤血。东风刮过，发出呼呼的声响。许久，我笑了起来。是吗？我笑道，那真是多谢兄长了。我独自回到了庭院之中。宋伯去了灶房，留下杏姑与林化跟星昂坐着，看起来相谈甚欢。我走过去，下了逐客令，说是喝口水，你怎么赖这么久？星昂露出渲然欲泣的神色，眉眼间隐约浮动着少年人的狡黠。你这么说也太伤人了，有什么要紧吗？又不赶时间。我揪着他的后衣领将他提溜起来。行了，出去那么久，你爹娘不忧心吗？你自己家还等着你吃饭呢，赶紧回去。停，哎呀，我自己会走。芦花，星昂被我钳制，大约是觉得没面子，大声嚷嚷起来。我充耳不闻，一门心思地将他往门口拖。
新郎是个有病的，被拖着拖着竟还笑起来，像是觉得很有趣。杏姑在后头忧心道：芦花，你悠着点，别伤着人。所有人的注意力都在新郎身上，倒是没瞧见远处周直旭不知何时也跟了过来。他静静立着，瞳仁里的光如风中绸缎般摇荡不定。新郎毫无所察，伯母放心，伤不了。他脚下趔趄一步，嬉笑着来挽我的手，下一瞬，忽地在我颊边啄了一下。我愣了一愣，随即暴怒：新郎，我看你是活腻了！我在外边将新郎揍得趴在地上求饶，才余怒未消地回了家。直至用晚饭，我依旧兴致不高。宋伯端了锅鸡汤上桌，随口问：怎么没见小星？我方才留他吃饭的。众人俱是筷子一顿，我轻描淡写道：他有自己的家，当然是回去了。林化道：他生的还行，人看起来也不错。杏姑瞪了他一眼，林化住嘴了。我随便扒拉2口饭，将碗底刮干净，便起了身。我说：我吃饱了。当晚我在院中练剑，四周燃着火灯，羽箭脱弦，渐渐命中靶心。周直旭走到了我身后，他镇静地说：芦花，你不能和那个人在一起。我没回头，目光落在剑上，问：为什么？他行为举止太过轻浮，不是良配。我被气笑了，转过身：那谁是良配？周直旭避开我的眼神，鸦羽似的长睫淡淡垂下，道：总之不能是他。这一次你说人家轻浮，下一次又要嫌别人古板。我语速极快的反唇相讥：周直旭，你究竟是想我找到更好的归宿，还是根本存了自己的私心？如若有私心，又为什么不直说？你究竟在怕什么？他哑了哑，笑容里浮起一抹苦涩。你不明白。我是不明白，你不说，我永远都不会明白。我扬声道：过去你说杏姑自以为是的为你好，可你现在何尝不是自以为是的为我好？你有没有在意过我怎么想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我想要的或许从来都没有变过？周直旭没有说话。我将弓按在桌上，红着眼直视他。兄长，周直旭，你说这话你自己信吗？那日以后，我与周直旭陷入冷战。镖头让我在家休息一阵，我便一直在府中待着，几日都没出门。没过几日，杏姑告诉我周直旭病了。我擦弓的手停了停。周直旭的身体一直时好时坏，近些年虽然好了不少，但还是体弱。他又是一贯忧思深重的性子，这几日天气寒凉，寒气趁虚入体，便染了风寒。我推门入内的时候，周直旭正睡着。我像小时候一样，随意开床边的脚踏，全当凳子坐了上去，随后伸手探了探他的额头，烧得很烫，即便盖着湿布，也只是聊胜于无。周直旭受到惊动，醒了过来，看见是我，他眼珠一错不错地盯着看。我若无其事地替他掖了掖被角，问：还是很难受吗？他不回答，唤我：芦花。你是不是讨厌我了？我治了治，道：没有。他却忽地伸出手，攥住了我的指尖。屋中的炭火热气汹涌，周直旭的手却冰凉彻骨。请你不要讨厌我，他近乎卑微地祈求道，我会很难过。我哽咽了一下，生生将玉气压了下去。为什么？我问，为什么不希望我讨厌你？周直旭望着我，漆黑的瞳仁闪闪烁烁。我自嘲地笑了笑，反正你也不喜欢我，你根本不喜欢我，从来不会像我想念你一样想念我，将我留在身边这么多年，也不过是因为何府上下都是和善的好人。我长长地呼了一口气。我知道，一直以来是我高攀了你。周直旭抓着我的手蓦然收紧。不是的，芦花，他颤声道，我从来没这样想。他说，我也非常非常想念你。周直旭的眼眶缓慢地浮出湿润的水红，像我们一起望过的夕阳下的秋水。吃饭的时候，睡觉的时候，作画的时候，你不在的每一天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想念你。纱帐内响起细碎的咳嗽声，我缓慢地反握紧他的手。周直旭艰难地半坐起来，额上温热的湿卷砸在我手背。可我不能那么自私，他低声道，你这样好，应该要有更好的去处，应该遇见更好的人，而不是跟我这样的废物在一起。我没有办法正常的跑跳，总是想得很多，甚至无法许诺给你太长久的未来。我或许无法成为你合格的夫君。我问，既然如此，你又拦着我与新郎做什么？他喘息着停了停，像是强硬地逼迫着自己说了下去。因为我忍不住自私。周直旭定定地望着我，我不能忍受你去别人的身边，芦花，别离开我。榻旁烛火摇曳，胸腔中似乎涌动着什么陌生的情绪，像大雨时的湖水，
无法抑制的满溢出来，甚至显得喧嚷。我喜欢的人正因我吃醋，他像我喜欢他一样喜欢着我。我情不自禁地俯下身，想要亲吻他。周直旭的双眸微微放大，他本能地躲避，似乎担心将病气过给我。但我轻而坚定地按住他的侧颈，低头与他接吻。别躲，旭哥哥，我靠在他耳边呢喃，不要怕麻烦我，不要担心我会不开心，不要忍。过了腊八就是年。大年初一，同街的小孩在府门口放了一阵炮仗，又嬉闹着离开。周直旭对杏姑他们说，他要和我成亲了。杏姑喜极而泣，宋伯早有预料，只有灵话，惊愕的没拿稳瓷勺。杏姑笑道，是喜事，早该这样办，你们预计什么时候摆宴？等天气暖和些吧。我说，倒也不急在这一时，我们都不喜欢热闹，也不必请太多人，请些亲近的亲友，在家中办一办便是了。这事儿便这样从容地定了下来。阳春3月，草长莺飞，我与周直旭在府中设了一场小小的宴。我们本就住在一处，便省了许多虚礼，只当吃顿家常便饭。府中的旧人、镖局的同僚、画作的买家，欢欢喜喜地做了几桌。至于厨子，我们原是想去请香一楼的，宋伯却说什么都不让，非说他要大显身手。于是宴席当天，宋伯独挑大梁，锅铲抡得快要冒烟。宴席中途，我与周直旭穿着喜服，拿着酒一桌一桌的敬过去。他不善饮酒，我的酒量却不错，是以我不顾他的阻拦，担下了大部分。新郎还是小孩子脾气，坐在位置上一杯接一杯的喝闷酒，见我过去，扭扭捏捏地站起来，又将杯中的酒一饮而尽。走去下一桌的路上，周直旭靠过来问，你和他说清楚了吗？我无奈地瞥了他一眼，觉得他问了个傻问题。他头次登门那天，我就同他讲清楚了。我将他拖出去打了一顿，然后告诉他，我心中早有旁人。周直旭明知故问，谁是旁人？我故作听不清，埋头又饮了一盏甜酒。深夜，宾客散去，庭院四处点着明灯，灿烂地照了一路，将整座府邸映得宛如白昼。卧房之中，我轻轻放下了帷幔，接着我解下了自己的发簪。周直旭的长指探入我的手掌，指尖从手心顺着掌纹滑入指缝，直至紧扣。我垂着眼反握住他，我来，我轻声道，我可以自己来。被翻红了。周直旭眼睫颤动，耳侧到脖颈弥漫着连绵的粉雾，仿若燃烧，像一捧正在融化的雪。我会接住这捧雪，我会接住周直旭身体里所有的血，再同他一起燃烧。所有人都说他活不长久，我偏要计划同他的以后。10年、100年，岁岁欢愉，年年胜意。